大家好，我是 Lawrence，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21世纪的黑科技，来帮助您颈部做一个被动运动，不只是单纯帮你运动，同时具备热敷、震动按摩，同时帮您做 AI 舒压的一个懒人米字操，再加上我们上下的一个拉伸运动，全部都在这个设备一机到位。不止如此，我们还特别透过科技皮革帮您保护整个设备跟机器，让您在擦拭跟保养上面非常方便。另外呢，我们有做一个安全设定，每一次15分钟的时间，让您享受完运动之后直接可以停。当然你也可以设定连续使用，按照您的身体跟您的需求情况自由调整。就像今天特别请了一个模特来让大家感受一下怎么穿戴，而且穿戴也非常的方便。就像今天可以看到，我们就像是一个这样的环形枕，上面是我们的黑色科技的透气皮革，它本身也有抗菌抗螨，所以请大家放心，在洗涤跟擦拭上面只要用一般湿布擦干净就可以了。同时呢，使用上面你只要记得套紧我们的脖子。另外呢，我们有两个固定的地方，第一个地方就是我们在下巴的这个部分固定了以后，帮助您在整个运动过程当中不会轻易滑脱。第二个部分就是重点喽，它是依照您的脖子的粗细，可以自由调整您的脖子需求。当然，我们这位模特她是属于一个颈型非常漂亮而且很瘦的，所以你可以调整稍微紧一点。记得戴完之后要保持两个手指头的宽度，因为等一下我们在充气运作的过程当中，它自然会帮你有效包覆，帮您做到全方位的被动运动，尤其在颈部的部分。紧接着呢，可以看到在操作上其实非常简单，只要记得按一下我们的电源键，一按下去之后记得一定要按电源哦，因为没有电它是跑不动的。按了电源之后，我们会先看到这边有一个加热的热敷功能，它分成40度跟50度，我们建议大家初期先从40度开始。如果您刚用40度的时候也不用紧张，它只是一开始在加温，当你在使用完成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加热就会到全身了，所以可以依照你的需求调整。另外呢，我们在加温的同时帮您做暖身运动的同时，热敷的同时，紧接着我们做到一个震动按摩的方式，透过微微的拍打你的肩膀，让你整个肩膀是处于一个放松的情况之下。那这些都是属于暖身运动的一种，您也可以单独享受热敷或单独享受我们的震动按摩，你也可以把它切掉不使用，每一个功能都是可以独立存在，也可以把每一个功能同时合并存在，由您自己选择。紧接着仔细就是我们看到我们这边有一个 AI 舒压模式，一按上去之后呢，我们的大数据会直接帮您连接，同时侦测你的脖子长度，你就会发现它在充气的过程当中立即上上下下，一抓到你的脖子长度，紧接着开始做你的懒人米字操，帮你脖子做到前后左右的一个6D 运动，让您的脖子可以充分的享受在运动过程当中释放你的压力，把你可能堆叠的这些坚硬的部分、僵硬的部分全部释放掉。这过程当中你就可以充分享受它，您可以坐着使用，您可以站着使用，您当然也可以躺着使用，甚至可以睡着使用都没有问题。基本上建议大家在使用的时候最好背部是有个依靠的，您可以躺在沙发上去感受一下，我今天已经繁忙了一整天，给自己15分钟呵护跟爱自己一下，会让你感受到你的脖子更有活力跟动力。当然除了 AI 舒压模式之外，我们也有单纯的上下模式，这时候呢很简单，这边有个叫间歇，只要您按上去之后，紧接着就只剩下纯粹的上下模式了。那当然上下模式就是帮你做到颈部的上下运动，你的颈部有多久没有往上抬了，有多久没有抬头挺胸做人了，这时候它就帮你做到纯粹的上下运动。另外我们在设计上面也会依照你的使用需求逐渐加强强度，所以我们有1速到6速，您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逐渐加强强度，但建议大家所有的运动都从1速开始逐渐加强，让我们的身体随着我们加强运动而逐渐改变与适应它，才是一个最好的运动方式。所以您有这个颈部疲劳的问题吗？您希望让你自己的颈部在懒得运动的同时透过设备帮您动吗？今天我们安美国际的颈舒适做到了帮您360度颈部全方位运动，不只帮您运动，同时帮您做到热敷震动，还帮您做到上下的拉伸，满足您对颈部所有的想象与需求。所以如果您正在找一个让您的颈部可以充分放松，而且真正做到有效运动的，我相信安美颈舒适绝对绝对适合您。